们来玩游戏吧，输了大冒险。我以为变得足够优秀就能站在你的身边。你输了，选在座一位异性表白。其实我喜欢，希望有些人并不会在原地等我。给大家隆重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现在的女朋友兼未来的妻。你说什么呢？哇，终于来了，欢迎光。菲菲都不介意，我害怕什么？你好，一杯奶茶。嗨，这不是小韩吗？你在这打工呢？小韩是菲菲女朋友，就我那个家里有钱长得特帅的兄弟。等你兼职下班，带你去吃好吃的。充电。能因为你的喜欢，就是我最大的底气。直到。你好，我是菲菲姐姐。你好。他跟你在一起后从来没有花过家里的钱，你跟他在一起这三年就是为了把他变成和你一样的人。我会靠自己的努力给你一个家，你不要觉得我们是两个世界的人。嗯，好累啊。没事，累就放手啊。不是，我没有。现在这么累了，以后怎么办？以后我都想好了，我们分手吧。再见。我喜欢你很久了。我去上个厕所。他怎么敢和我五年前就认定的人开这种玩笑？你不是都已经结婚了吗？这是第二钻戒，绑定了我和你的名字，一辈子只能买一枚，代表你是我唯一的偏爱与例外。本来分手那天我想送你的。如果我们没有分手，现在是不是已经结婚两年了？其实，在我心里，我们已经结婚五年了。原来好多人以前没在一起了，不是为了以后永远在一起。好。你走。干嘛？走。不要小。嗯。还